要介绍的这款是我觉得它的功能很强大，因为它有12种的电音，然后还有12种的音效跟6种的模式。那它的操作的方式也很简单，电脑啊或者是手机的直播啊或者是录音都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来让大家听听看我们的那个音效的部分吧。我醉了的爱大家喜欢我的话就关注我吧，么么哒，哇！我醉了的爱。Can you feel it? Can you feel it? So rock that. Can you feel it? So rock that. A 大调，升 A 大调 ，B 大调 ，C 大调，升 C 大调 ，D 大调，升 D 大调 ，E 大调，升 F 大调 ，G 大调，升 G 大调 ，A 大。喂，嘟嘟，当。那以上的这些地方的按键就是音乐的声音啊，监听的部分的话是指说你耳机可以听到你自己的声音，录音的话就是指说当你今天在录音的时候，你的声音想要多大声，呈现的多大声，可以用这个地方去做调整，高音低音就不用多说。再来还有一个上面这个是混响，这个是话筒，话筒的话就是指你唱歌的这个麦克风的音量。那混响就是有点像我现在这样子，你听听看哦。当我完全没有的时候是这个声音，我慢慢的调，慢慢的调，慢慢的调，调到最强，有没有？就是回声，那就是属于混响的部分。那其实要唱歌的话，我是觉得建议可以开一点点这种声音，会听起来比较好听。那以上就是我对这台很强大的直播声卡的介绍。电脑的话也可以使用，手机的话也可以使用哦。你快